林青霞一直是大众眼中的完美女神，年轻时的她浓眉后发，美得不可方物，几乎每一部作品都成为了经典。但是自从她结婚之后就开始淡出荧幕，过着相夫教子的生活。2015年，偶像来了，播出，林青霞首上真人秀，气场依然无人能敌，她健康的美丽和生活方式被网友称赞。与同期女神王祖贤总被传整容不同，李青霞的美没有因年龄的增长而褪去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但是有时似乎所有的美好也都可以在一瞬间成为泡影。9月26日，台媒曝林青霞已经与富商行李员离婚。而离婚的原因也是很狗血，男方被曝有新欢，而李青霞实在是无法忍受才与其离婚。林青霞并没有公开承认离婚的事情，这个消息在某场娱乐圈大聚会中一位大咖女星爆料的。她还表示，林青霞拿了20亿港币的赡养费，17.5亿的人民币啊，不愧是嫁给了富商，就连分手费都这么天价。有网络爆料称，林青霞的老公包养了一个上海的小三，目前两人已经有了孩子。也许林霞的离婚早有先兆，早在林青霞刚刚结婚7年的时候，就爆出与老公分房睡。这就是传说中的7年之痒。还有传言说，行李员的3个孩子都是女孩，她为了生儿子，还在外边包养小三。这种说法比较靠谱，1949年出生的行李员却是比较思想传统。传宗接代的思想观念很浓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其实这已经不是林青霞第一次被曝离婚了。夫妻二人上一次同框还是在2006年，当年林青霞父亲病逝，林青霞与老公回到了台湾，悉心照料父亲，满是孝心。但夫妇二人在机场被拍到的同框也是十分低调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除了不同框之外，林青霞本身也曾在近2年传出过绯闻。不过在2016年，林青霞亲口否认。但是今年的7月，林青霞曾被拍到与外国友人一起约会，疑似新恋情曝光。不少网友认为曾经的模范夫妻早已名存实亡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其实除了新欢之外，林青霞还有一个爱了18年的秦汉，虽然爱上的是有夫之妇，但是那段爱情她还是奋不顾身。虽然没有恋爱，但是精神式的爱慕是不可否认的。足以见得林青霞一直是一个特立独行、敢做自己的女人。1994年她嫁给了香港富商行李员，即使她已经有了一个女儿，但林青霞并不介意，随后为她又生下2个女儿。很多人不理解当时的林青霞，不知道为什么她最后会选择她现在的老公，秦汉那么帅，有风度，温柔浪漫又儒雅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但是，不可否认的是，
当年的行李员对林青霞也真的很上心，那场香槟玫瑰婚礼至今被人们津津乐道，500万朵香槟玫瑰堆满一整个泳池，简直是奢华的浪漫啊。即使是离婚，曾经的感情也不可否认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所以其实儿女都已长大的李青霞已经没有什么压力了，即使是离婚，也能幸福地享受晚年生活。一起祝福林青霞吧，每个人都期盼天长得久的爱情，每个人都希望容颜不老，尤其是对于女生而言，当把最美好的年华献给了爱情，他们希望白头偕老，希望天长得久。林青霞曾经是一代影视女神，很多人的梦中情人。她现在63岁了，容颜已经大变样。无论她的丈夫行李员出于什么样的原因选择离婚，这对林青霞而言都是不公平。很多男人喜新厌旧，尤其是娱乐圈或富豪男，面临的诱惑太多，俗言道，糟糠之妻不可弃。做人有些原则，还是要坚守。当曾经陪伴了你一生的那个女人老了、丑了，还是要想想曾经的快乐和爱情，白首偕老是最好的选的。港片女神63岁林青霞离婚，网曝男方为生儿子传宗接代，已有了新欢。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不信抬头看，苍天饶过谁？对于很多人而言，这句话颇为迷信。不可否认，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，很多事情是我们接触不到的，了解不到的。老祖宗留下的传统文化可谓博大精深，现在大多数人已经接触不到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我对这方面非常了解。看到曾经的女神林青霞离婚，非常有感触，别管分了多少财产，这不是钱的事，而当年那么相爱，她把最美的年华、最美的年龄都给了你，但她年纪大的时候却离婚了。这对于一个女人的打击有多大，很多男人是无法想象的。无论你身居高位，家产万贯，要对得起陪伴一生的那个人，否则惩罚你的未必只有良心。